她化妆的时候是挺好看的，但是我觉得她素颜更好看，因为她天天在我耳边念叨，就是说她是最美的，然后可能被她洗脑了。嗯，她私服的时候就很会搭配，然后这就很加分。平常都只是化淡妆，她每天都在说好看吗？是要好看的呀，我很好看的呀，可能是被她洗脑了，所以觉得她还挺好看的。 我选择的是太阳川河的赵小棠。赵小棠，她好像有一种就是她自己的气质，很像花木兰。行，花木兰也属于古代美女。<笑>第一眼见到唐姐的时候，我又觉得天哪，这个女孩子就像那个猫妖一样。哦、啊，猫妖，勉强觉得你在夸我吧。她长得这么。 叫他斗鸡眼，我这个不叫斗鸡眼，我这是眼间距镜，好吧？这才是斗鸡眼，这个在海外很火的，好吧？想长成我这样还不太容易呢。<笑>他第一次公演的时候化那种很可爱的妆了，眼睛大大的，然后很水灵，有一种很自信的感觉。非常感谢你们喜欢我这种老一款的女生，我也再接再厉，变得更美，尽量从化妆走出来。毕竟来这个节目我已经瘦了10斤了，我感觉好像没有人。